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 ，n 是一个整数啦，而且满足这个不等式，那么 n 的话呢，可能是多少？那我呢，全部给它加7，就2n 哈，大于等于加7，加7就是26，它小于多少？加7是27，所以 n 哈它是小于2分之27，它大于等于13。啊，2分之27等于多少？2×2，23×6，又1/2嘛。所以 n 哈可以等于13。14行不行？不行，因为14的话呢超过这个，哦，它是小于13又1/2嘛。所以你带14的话呢不满足这个不等式，所以只能是13。所以答案是13。